醒了，欢迎加入青云宗。这是你的身份牌、储物袋以及外门弟子入职须知。明天参加修仙基础与宗门文化培训，为期3天。本月 KPI 是引气入体，注意，试用期3个月，达不到转正标准就要被优化。等等，优化？你们管逐出师堂门叫优化？不然呢？现在各大仙门都讲究人孝，宗门给你提供了平台，你要懂得感恩。对了，飞剑配额每月1把，但最近推行绿色出行，建议步行。这是弟子手册第38条明确规定，严禁在宗门内御剑超速，违者扣绩效。炼丹房实行预约制，提前3个工作日，0天包产到户，不达标收回。飞剑5年强制报废。心魔考验进入待提升名单。所以你们管这叫修仙？这分明是修仙资本主义！嘘，小点声。上个月有个师兄在晨会上说了类似的话，第2天就被毕业了。毕业？就是逐出师门，但宗门说的好听，叫向社会输送高质量修仙人才。他走时，掌门还亲自颁发最天下离弟子玉简合影留念，发在公示在宗门大殿水镜上。那剩下的1天呢？剩下的1天，用来参加自愿加班修炼。当然，这是自愿的，不强制。不过不参加的话，季度考核会标注缺乏奉献精神，影响年终奖。不，影响年终大笔名额。等等，我有问题。那如果自愿加班时走火入魔，算工伤吗？这个弟子很有想法。来人，把他调到心魔测试部，让他去当测试员。心魔测试部是什么鬼？你们还有这种部门？小莫啊，你的心魔测试数据显示，你的执念是质疑权威，这很危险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新引进了沉浸式心魔疗法，你只要通过测试就能转正，就是让你进入幻境，体验各种职场。修仙困境，磨练道心。来，戴上这个心魔头盔，签了这份自愿入幻知情同意书。这个飞剑的设计稿我看了一下，感觉不够大气。你能不能让剑气在出鞘的时候先做个 S 型走位，再来个螺旋上升？对了，剑柄要五彩斑斓的黑，剑身要流光溢彩的白。这是飞剑，你要拿去搞杂耍吗？我不管，我要的是感觉。还有，这个御剑飞行的轨迹太普通了，能不能在转弯的时候加个特效，比如撒点花瓣？撒花瓣，那是合欢宗女修的法器。你不懂，这就差异化竞争。明天早上我要看到第32版方案，记住要惊艳，要破圈，要有修仙感。
花头鬼，你懂不懂飞剑？剑就是用来砍人的，砍人懂吗？直来直去，一刀两断。你情绪这么激动，是不是道心不稳？好家伙，你是心魔！你想让我怀疑自己？被发现了，不过没用。在这里，质疑就是心魔的养料。你越吐槽，我越强。是吗？那如果我比你还像甲方呢？你这个心魔啊，表现力还是太单薄了，恐怖氛围营造的不够，建议加一些 jump scare。还有，你这个台词太生硬了，要自然一点，最好带点网络热梗。另外，出场时间太短，观众记不住你，建议增加戏份。但考虑到成本，可以先做个低成本版本，测试一下市场反应。你自被你打赢了！对了，你这个幻境的色调也太单一了，要高级灰，懂吗？莫兰迪色系。还有，你这个看不清脸的设定太老套了，建议换成看清了但记不住，这样更有悬疑感。你闭嘴！我不管，明天早上我要看到新的心魔方案，要惊艳，要破圈，要有心魔感。记住，我们是双向奔赴，你要对齐我的颗粒度，形成闭环。今天我们召开关于如何减少会议数量的专题研讨会。首先，请各科室汇报一下上周会议情况。我科科室上周共召开会议28场，平均时长2个时辰，参岁人员到位率98%，会议决议执行率。等等，你们开28场会来讨论怎么减少会议？这位小同志，不要打断会议流程。下面我们进入第2个议题：如何提升会议效率。我建议以后每场会议都增加一个会议效率评估环节。那评估会议要不要也开会讨论？当然要，这叫原会议，是保障会议质量的重要手段。各位长老，我有一个提议。说，我建议成立减少会议领导小组，下设会议审核办公室、会议效率督导科、会议纪要标准化委员会。为了启动这些机构，我们需要先开一场成立大会，再开一场动员大会，再开一场培训大会，最后开一场总结表彰大会。好主意。然后，为了表彰在减少会议工作中表现突出的个人，我们设立少开会奖，每年评选一次。评选过程需要经过提名会议、初审会议、复审会议、终审会议。此子大才。最后，为了从根本上解决会议过多的问题，我建议每天增加1时辰的静默修炼时间，在此期间禁止开会。但为了确保大家遵守，我们需要安排专人监督，监督工作要开监督例会。来啊，互相伤害啊，用魔法打败魔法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你吐槽这一切是因为你害怕融入，你害怕自己也变成这样。你以为你是清醒的，但其实你只是孤独的。在这个世界里，要么同流合污，要么被优化，你选哪个？你所谓的吐槽，不过是自我保护的外壳。你接梗、玩梗、解构一切，是因为你不敢真正面对这个荒诞的世界，你无能为力。你说的对，
我确实在逃避，但是，我逃避的方式就是把它变得更荒诞。既然这个世界不讲逻辑，那我就用不讲逻辑打败不讲逻辑。你现在立刻给我写一份关于心魔自我检讨的报告，要3000字，不许用模板，查证率不得超过5%。你作为我的心魔，这个月 KPI 完成了吗？引期入体了吗？日照写了吗？周报交了吗？季度总结做了吗？年度规划对齐了吗？我是心魔，我不是社畜。心魔也要996，天道也要写 PPT。吐槽能量化作实质，整个幻境如镜子般碎裂。这不可能！心魔强度已经调到最高了，他居然在反向输出。就这，还没我前世开的会可怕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是一个路过的人。对了，部长，你这个幻阵的界面设计太老旧了。下一个世界，希望能有趣一点。Welcome to 武林有嘻哈，这里是第36届江湖说唱大赛的现场，我是主持人包打听。我这是到了什么鬼地方？兄弟，你也是来参加海选的吗？你是哪个厂牌的？厂牌？我是路过的。路过的，那就是散修 flow 啊！我跟你说，今年竞争可激烈了，峨眉派签了武当山 Records， 少林派加入了少勋山杠，连魔教都组了黑木拉 Clam。你一个散修很难的啦。等等，你们江湖门派是说唱厂牌？不然呢？现在谁还打打杀杀呀？都什么年代了？江湖讲究的是 peace and love， 用 flow 解决争端，用韵脚分胜负。上个月华山派和衡山派争夺5月盟主，双方各出5人 battle， 最后衡山派因为用了长头书 diss 被判犯规，华山赢了。那武功呢？武功是辅助的，内力用来增强喷火量，轻功用来舞台走位，暗器用来……暗器被禁了。去年有在对手唱 hoop 的时候扔飞镖，被终身禁赛。下一位选手来自无名小派的莫文。无名小派听都没听过，看他那样，连把像样的折扇都没有。吓人吧？选手莫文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主题是江湖，现实一炷香。既然来了，那就玩个大的。哟，这里是 MC 莫文，来自无名山。你们这些所谓名门，在我眼里都是纸老虎外强中干。华山论剑，不是华山论剑。你们一个道貌岸然，背地里争名夺利，比菜市场大妈还能算计。我劝你们好自为之，好好反思。江湖不是打打杀，但更不是你们这种虚伪的虚假繁华。好硬的词儿，他在 diss 所有名门正派。继续，不要停！阿弥陀佛，这位施主，你的词很有攻击性，但你的韵脚有问题。经和音不押韵，剑和脸也只是勉强押韵。按照规则，押韵错误要扣分。大师，您那是老黄历了，
现在流行的是多压、跳压、巨内压。您听好了，和尚念经，道士垫阴印，这叫做近似压，韵母相近就行。女侠练剑印、晒脸印，这是完美押韵。您耳朵要是不好使，我建议您去配个助听器。哦，不对，去修修耳功。你强词夺理！强词夺理？那我再给您来个成语押：道貌岸严，外强中干，虚假繁华，纸老虎。看到没？这叫宽韵，只要韵母相同都算押。您要是只会江洋折、中东折，那您确实 out 了。哼，词风凌厉，但缺乏内功。说唱之道在于气，你的气息不稳，后劲不足。气息？您说的是这个吗？我今天就让你们见识什么叫真正的肺活量！这是狮吼功？不，这是 Flow Lion Roar。满分，满分！莫问选手直接晋级16强。兄弟，你太牛了！你刚才用的是什么流派？这叫吐槽说唱，简称土唱。土唱，好名字。对了，我叫李醉，也是散修，要不要加入我们醉仙楼厂牌？你叫李醉？是啊，怎么？没什么，就是觉得这个名字很有醉意。醉意那是上个版本的玩法了，现在这个版本诗意不值钱，押韵才值钱。走，我带你去见我们老大。老大，这是我新招的 MC 莫问，他刚才在海选上 diss 了全场名门正派。有胆量，但你知道为什么散修很难出头吗？因为没资源。不，因为名门正派掌握了运输，他们垄断了押韵的规矩，说什么是正韵，什么是邪韵，我们散修用的韵都被他们叫江湖秋口，上不了台面。所以我要组建一支队伍，在决赛上打败名门正派，也就是说唱之王的仇环。只有拿到仇环，能修改运输，让散修的 flow 也能被承认。小施主，你的词太脏了，充满了世俗的戾气。说唱之道，在于清净。师太，您这肩膀露的可不太清净啊！这是舞台造型。比赛开始。阿弥陀佛，善哉善哉，金口清慧，善哉一口清味。正统，大气。主持人，我可以选 beat 吗？当然，我们这里有云山雾绕，千军万马，星河竞业。我要千军万马，但我要自己改变。你们说要清静，要正统，要平水运，我就问一句：你们这些规矩谁定的？左横先躲在幕后，想着缩头乌龟不敢现身，只害你们这些傀儡出来，装什么名门正派的大人？我今天就揭穿你们的画皮，让江湖看看真相。什么五岳联盟，分明是五岳传销，拉人头收会费，搞层级画大饼。你们不是武林盟主，你们是微商精英。他骂五岳联盟是传销，要反了！放
放肆！你这是妖言惑众！来人，把他拿下！等等，比赛期间任何人不得干扰选手，这是规矩。他侮辱五岳盟主！但他说的是韵脚里的内容，属于艺术表达。按照江湖说唱大赛章程第38条，选手在表演中的言论享有 flow 豁免权。你们搞垄断，定规矩，说什么是正，什么是邪，其实不过是怕我们散修崛起，抢了你们的铁饭碗。今天我在这里，不为名，不为利，只为说一句：说唱是自由的 ，flow 是流动的，韵脚是大家的，不是什么左衡山、优热禅能锁住的。锁住，对，锁不住，自由，自由。莫问，莫问，莫问！去掉最高最低分，莫问晋级8强。兄弟，你这下成名了，但也惹了大麻烦。左衡山不会放过你的。左衡仙，他很强吗？他是上一届说唱之王。他的绝技是寒冰真气 flow， 一开口就能让全场温度下降，对手会被冻到张不开嘴。而且他掌握着运输的最终解释权。最终解释权，这词太熟悉了。明天就是决赛了，左衡山出关了，他放话要在决赛上用古风打败你，让你知道什么叫正统。古风就是只用平水韵，只唱江湖恩怨，家国天下，不掺杂任何市井之气。这是他的强项。那我的强项是什么？你的吐槽？对，我的强项是吐槽。既然他要唱古风，那我就用后现代姐姐古风来对付他。天下英雄出我妹，一入江湖岁月催。霸业宏图谈笑中，不胜人间一场醉。画旗挥鬼羽，白骨如山鸟惊飞。尘世如潮人如水，只叹江湖几人回。正统大气，王者风范。莫问选手，你这是？这是我的法器解夜板。左掌门唱得好，唱得妙，唱得我鸡皮疙瘩往下掉。什么霸业宏图，什么白骨如山，您这是在唱江湖还是在唱恐怖片？江湖就是你暗恋隔壁客栈的老板娘，写了30封情书都不敢送，最后她嫁给了卖猪肉的，因为猪肉涨价，人家有经济基础，这叫江湖儿女情长，但情长不如猪肉香。荒谬！这是对江湖的亵渎！亵渎？那您告诉我，真正的江湖是什么？江湖是侠义，是正道，是您的五岳联盟年会报告吗？荒口小儿，安敢如此！哟，左掌人们急眼了，说不过就动手。您这算什么武林盟主？您这是武林泼妇！规矩是您定的，解释权是您的，现在连动手都要抢先，您是要 face 还是要里子？我今天就站在这里，用 flow 当盾牌，用运底当长矛，告诉您，江湖不是您家的客厅，不是您想怎样就怎样。莫文获胜，新的说唱之王诞生。目标莫问，你违反了诸天剧本管理条例第11454条，擅自篡改剧本逻辑，现予以拽捕。你们这些管理局的人能不能有点创意？每次都是这套台词。
闭嘴！运输我留给你了，记住，说唱是自由的。下一个事件，希望能更离谱一点。欢迎来到银河恋爱中心，地球人，你是来参加星际相亲大会的吗？我能不能先问一下，这是什么地方？这里是银河联邦的首都星恋爱星。我们银河联邦是一个由3000个文明组成的和平联盟，我们的科技极其发达，但我们的核心文化是恋爱。科技发达，核心文化是恋爱？是的，我们认为宇宙的本质是爱，所有的科技都是为了更好的恋爱而发展的。比如，我们的战舰是爱心形状的，因为爱能征服一切。我们的武器系统发射的是玫瑰激光，因为玫瑰代表热情。我们的防御系统是暧昧力障，因为暧昧让人心动。那你们打仗怎么办？打仗？哦，你是说情感纠纷调解吧？上个月我们和暗黑单身帝国发生了冲突，因为他们宣扬单身贵族理念，我们认为这是对爱的亵渎，所以我们发动了心动攻势，向他们发送了10亿条情书，导致他们的主脑因为心动过度而倒机了。对了，地球人，你的恋爱指数是多少？我们需要登记。恋爱指数就是你的心动的频率、暗恋的次数、表白的成功率等综合数据。我们银河联邦的所有公民从出生起就会植入恋爱芯片，实时监测恋爱指数，指数越高，社会地位越高。我们的总统就是一位恋爱指数高达99999的终极海王。海王当总统？谢谢，我也爱你，但我需要说明，我是无性繁殖的，所以我们的关系只能停留在精神层面。不，我可以为你进化出性别。亲爱的石头人，你的坚硬让我心动，你的沉默让我着迷。虽然你没有五官，但在我眼里，你比超新星还耀眼。这太硬核了。各位公民，紧急通知！暗黑单身帝国发动了已读不回攻击，我们的前线部队正在遭受严重的心理打击，请所有恋爱指数高于100的公民立即前往支援，用你们的热情回复治愈他们。已读不回攻击？这是我们宇宙最可怕的武器。当你发了消息，对方显示已读，但就是不回复，这种等待的煎熬会让恋爱脑崩溃。暗黑单身帝国掌握了这种技术，我们的士兵正在大规模心碎。那你们没有防沉迷系统吗？防沉迷？那是对爱的不尊重。第一舰队发送早安问候，第二舰队发送吃了吗？第三舰队准备晚安轰炸。我们要用持续不断的关怀击穿他们的冷漠防线。司令，我能问一下你们的战略目标是什么？让他们感受到爱，然后投降，加入银河联邦，一起恋爱。如果他们就是不恋爱呢？那就一直发消息，直到他们感动为止。这叫骚扰，不叫感动。地球人，你的想法很危险，你是不是恋爱指数很低？我检测一下。怎么回事？可能是因为我的吐槽能量和你们的恋爱能量相克。吐槽能量？那是什么？就是一种看到不合理的事情就想说两的能量。不合理？恋爱是宇宙真理，哪里不合理？哪里都不合理。你们把科技全点在恋爱上，战舰是爱心形状，武器是玫瑰花，防御靠暧昧，打仗靠发消息，你不觉得这很荒诞吗？荒诞？不，这是浪漫。浪漫个鬼！你们这叫恋爱脑晚期，是病，得治。是病，得治。他说我们是恋爱脑，什么是恋爱脑？不知道，但听起来有点刺耳。地球人，你在动摇军心！来人，把他关进心动隔离室。哼，就这，还没我前世看的短剧狗血。夕阳下的拥抱，不热吗？穿那么多不捂痱子吗？雨中的亲吻，雨水不咸吗？星空下的誓言，不糟吗？他要是听得懂吗？你都觉得小的脑是伤胸了，要是听得懂，他早就跑了。检测到异常能量变动。你们这些外星人活了几10万年，科技能星际穿越，结果满脑子还是他爱我，他不爱我。你们这进化树点歪了吧？真正的爱不是群发情书，不是暧昧立场，不是已读不回就心碎。真正的爱是……算了，我也没谈过恋爱，但这不妨碍我吐槽你们。嘿。
地球人，你毁掉了我们的核心信任，你要为此付出代价。太子，你们先解释一下，为什么追我追到这个事情？管理局的人呢？什么管理局？好吧，那你们想怎样？我们要启动终极武器——心碎指导弹。这是用全宇宙所有失恋者的心碎能量制造的武器，一旦发射，目标会体验到亿万次失恋的痛苦，直接精神崩溃。对你这种没有心的人，只能用这个了。这么狠，这就是心碎的感觉。不对，这些痛苦不是因为恋爱本身，而是因为你们把恋爱当成了全部。你们制造了心碎值这个概念，把情感量化，把痛苦武器化，你们才是最不懂爱的人。恋爱指数是假的，心碎值是假的，暧昧立场是假的。你们用科技模拟情感，用数据衡量爱情，用武器表达心动，这一切都是假的。不可能，恋爱是真理。真理？你们连单身都没体验过，怎么知道恋爱是真理？你们连心碎都要武器化，怎么知道心痛是什么感觉？去谈一场真正的恋爱吧，不是群发情书，不是暧昧游戏，是……算了，我也说不清。但总之，别再用战舰谈恋爱了，那玩意儿太贵，维护费很高的。目标莫问，你连续破坏3个世界的剧本逻辑，罪加3等。现启动逻辑抹除程序，将你从所有剧情线中删除。删除！你们终于升级了台词啊！记住，战舰做成球形比较省材料。新来的，怎么从汤锅里出来？算了，不管了，快去换衣裳。今晚陛下要举办万国美食品鉴会，御膳房全员出动。品鉴会，太监，美食。对呀，陛下最喜美食，每晚都要看各地进贡的菜品，还要实时点评打分。咱们御膳房的绩效就看陛下给多少分。上个月，张御厨因为一道红烧狮子头得了9分，直接被提拔为上监总管；而李御厨的清蒸鲤鱼只得了5分，被罚去刷3个月的马桶。所以这是皇宫还是美食节目现场？有区别吗？走，我带你见识见识。陛下头上的是天眼，可以把品鉴画面实时显示给后宫嫔妃和文武百官看。这道佛跳墙食材丰富，鲍鱼、海参、鱼翅，但缺少锅气。朕给7分。这道桂花糕甜而不腻，造型精致，朕给8分。谢陛下。后宫争宠靠做菜，不然呢？陛下说，要想抓住朕的心，先要抓住朕的胃。现在后宫不流行琴棋书画了，流行厨王争霸。皇后娘娘的松鼠桂鱼是必吃榜第1，贵妃娘娘的开水白菜是网红爆款，连刚进宫的美人都在学分子料理。分子料理就是用灵力改变食材形态，比如把鸡汤变成球，把鱼肉做成泡沫。上个月有个美人做了液氮冰激凌，陛下给了9.5分，直接连升3级。快去，今天轮到我们组上菜。刀工不错，但朕最近吃腻了清淡的，想换换口味。这菜6分。陛下，您还没尝呢。看卖相就够了。朕是视觉动物。陛下，您这打饭标准有问题。美食讲究的是色香味意形，您只看形不看味，这不公平。全场寂寞。你疯了，敢质疑陛下？哦，
那你说该怎么打饭？应该建立多维评价体系，比如设立口感分、创意分、文化内涵分、匠心分，还要考虑食材的季节性、产地的稀缺性、厨师的用心程度，而且不能只由您一个人打分，应该引入大众评审，让后宫嫔妃、文武百官甚至京城百姓都参与，这样更客观。大众评审？对，还可以搞匿名评审，防止嫔妃们为了争宠而互相刷差评。哦，不对，互相打提防。有意思，来人啊，赐座。让这个你叫什么？莫问。让莫问坐到朕身边来，当美食顾问。莫问在皇宫里待了几天，发现这里的美食文化已经畸形到了极点。御膳房分成了传统派和创新派，后宫嫔妃们为了高分开始探店，偷去京城各大酒赖招牌全号复刻。如果被发现抄袭，会被群嘲，甚至降位。更离谱的是，朝廷的奏折系统也变成了美食点评。报，北境蛮族入侵。知道了。对了，北境的羊肉怎么样？新鲜吗？如果新鲜，送一车来，朕要做涮羊肉。陛下，这是军情，军情哪有食材重要？再说蛮族入侵不就是来抢吃的吗？朕赏他们几头猪，让他们回去不就行了？您这是用美食解决外交问题？对啊，这叫美食外交。上次南诏国想造反，朕送了他们一车臭豆腐，他们以为我们在羞辱他们，结果一吃上瘾，现在每年进贡都要求再加10坛臭豆腐。你是什么人？我是黑暗料理界的，你蛊惑陛下，让皇宫美食圈乌烟瘴气，我要替天行道。黑暗料理界，我们坚信，美食应该是黑暗的、痛苦的、让人难忘的。你们这些追求色香味的人，是对美食的亵渎。所以你们就是差评师？不，我们是反美食主义者。我们认为，吃是原罪，恶才是真理。那你们还叫料理界？这个，我们的名字是有点矛盾，但重点不是这个。受死吧！看我的化学攻击，卑鄙！砍令了，这么轻，这叫战术，这叫战术。黑暗料理界万岁！美食霸权必亡！这口号还挺押韵。说，谁派你来的？没有人派我来，我是自愿的。你们这些美食博主天天探店打分、拍照出片，把吃饭变成了表演，把味道变成了数据，把厨师变成了演员。你们毁掉了美食的本质，荒谬！美食就是要分享，要评价，要竞争，不然怎么进步？竞争？你们这叫内卷！御膳房的厨师为了高分，往菜里加凌厉荧光剂，让菜发光；后宫嫔妃为了争宠，用幻术让菜看起来比实际好吃；京城的酒楼为了上必吃榜，花钱请探店太监刷好评。你们这叫美食圈！这个确实存在一些问题，但瑕不掩瑜嘛。陛下，我觉得他说的对，美食不应该被分数绑架，不应该被流量裹挟。一道菜好不好吃，不是由摄像头决定，而是由吃它的人决定。那依你之见，取消打分制，让御膳房回归本职，做饭而不是表演；让后宫俊妃回归本职，这个您自己定。总之，让吃饭变成吃饭，而不是 KPI 考核。新来的，泡够时辰了没？泡够7个时辰就能开阁了。你泡了多久？我刚进来。那你完了，这是7窍通气汤，没泡够时辰就出来，浊气没顺透，会成牙革体的。牙革体？就是一辈子打不出修为阁，修仙之路断绝。我叫蒲团，是你的师兄，欢迎来到静音宗，修仙界最后一片，最安静的一片净土。引气入腹，聚于丹田，逆冲华盖。好够，绵长有力，余音绕墙。咱们静音宗虽然是小宗，但讲究以声入道，修仙不靠打坐，不靠炼丹，靠打嗝。嗝声越洪亮，排出的浊气越纯粹，修为越高。所以你们靠消化不良来修仙？
非也，凡人吃五谷生浊气，浊气积则百病生。我辈修士以特殊功法，将浊气炼化为真格，一格排出则经脉通畅，二格排出则百骸俱清，三格排出则方圆10里不敢靠近。那是响雷宗的法门，咱们静音宗讲究控制音量，可你现在是雅阁体，连静音都做不到，直接就是静音中的静音。入门测试很简单，喝1碗气泡汤，然后对着视结石打一个嗝，石头会根据嗝声的强度、绵长、震颤3项打分。还行，不在厨房烧火。来，对着石头集中精神，想象丹田有一团气往上顶。再来。雅阁体，真的是雅阁体！300年了，静音宗终于又出了雅阁体，太惨了，这辈子只能去扫茅房了。孩子，命该如此。从明天起，你去回声谷负责清扫吧。那里反正你也打不出嗝，不用担心被回音震伤。回音谷，谷内回声不绝，把长老自己震成了聋子，现在还在后山养病。那地方打嗝的人去不得。靠打嗝修仙，这剧本。这什么破宗门？修仙靠打嗝，打架靠对喷，长老一个嗝掀翻屋顶，弟子一个劫，一个折。破门破宗门破宗门，靠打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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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就吐槽2句，不至于吧？你虽然打不出嗝，但你长得还算周正，站在队伍最后面充个数，显得咱们人多。大会第1项试格石排位赛，各宗弟子依次上台，对着一块高达10丈的巨型试格石打嗝，石头会根据亮度、绵长、震颤打分，分数直接投影在天空。请赐嗝。亮度90分，绵长85分，震颤88克，总分263，目前第1。响雷宗也就这点本事了，看我们的！天崩地裂，一气贯通。亮度95，绵长90，震颤96，总分281，破纪录。完了，天崩宗出了个爆音仙子，咱们没戏了。莫问。好吧，既然你们想听嗝，你们这大会赛制不合理，规则有漏洞，评委不专业，观众没素质。响雷宗那个大师兄嗝是够呛，但后劲儿不足，明显是丹田气虚，建议回去多吃点萝卜通气。胡说什么？天崩宗那个爆音仙子，表面上威风凛凛，实际上你们没发现吗？他打了嗝之后一直在偷偷揉肚子，明显是胀气未消，硬撑门面。还有你们这个试嗝石，300年前就存在了吧？表面布满裂纹也不换，评分系统老旧，投影还经常闪屏，你们管这叫法器？
这顶多算个会发光的破石头。最可笑的是你们这些修士，一个个追求歌声响亮，却忘了修仙本质是修身养性的。你们每天琢磨怎么打出更响的歌，怎么不琢磨怎么做个更好的人？异常能量无法评分，建议重新开赛。你这不是铁，你这是妖术！目标莫文，你又停，换台词了。启动紧急流放。下一个世界，希望能更离谱一点，跟。